这是今年母亲节女儿送给我的礼物，嗯，试试看哦。遮不住闪亮亮的情，心存真心，蹦蹦脸儿红，都是为了你。是你到我的梦里来，还是要我走出梦中？忘记跟妈妈说，开蓝牙就可以无限欢唱，开始咯。懂也不能懂，也要看着你，直到感觉你的发线有了白雪的痕迹，直到视线变得模糊，直到不能呼吸，让我们形影不离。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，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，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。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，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，你掌心的痣我怎记得在哪里。